城堡。Hello， 我是你们的好朋友琪琪。我是个神奇的小画家。啊，你们听到海浪声了吗？快和我一起去沙滩上玩吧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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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嗨，喵喵。琪琪，你看起来好像不开心，发生什么事了吗？我刚刚堆了一个沙堆城堡，可是被海浪冲坏了。别着急，我有办法。真的吗？宝宝巴士，提画笔。哇，琪琪，画笔能变出城堡吗？别着急，看我的。我们一起来画城堡吧。先画一个长方形，方形上画凹凸亭，再画一个正方形，正方形上三角形，方框里面加门窗，画出一个大城堡。琪琪，太神奇了，真的变成城堡了。不过我还没学会，可以再来一次吗？好啊，那就跟着我一起唱起来吧。城堡，城堡，长方形，长方形上凹凸亭，凹凸亭上正方形，正方形上三角顶，三角顶下天门窗，中间红旗顶上钉。你们学会了吗？让我们跟着音乐唱起来吧。城堡，城堡，长方形，方形上凹凸亭，凹凸亭上正方形，正方形上三角顶，三角顶下天门窗，中间红旗顶上顶。哇，好听的城堡，谢谢你琪琪，我们一起来装扮城堡吧。好啊，小朋友，你们学会画城堡了吗？快和我们一起装扮城堡吧。我们都在这里等你哦，快扫一扫加入